欢迎收看寰宇暖音频道，为您讲述暖心故事。维修员被困40米高空，面对寒风和体力的双消耗，消防员果断出击，结果如何呢？让我们一起详细了解一下。注意看，这名维修工在检修的时候，因为体力被耗尽，被困在吊臂的最顶端。此时的天气接近于0度，而且寒风不断的呼啸着，即使站在地面也会被冻得直跺脚。而被困的维修工却在高达40米的吊塔尾端，在大风的呼啸下，可以感受到这个塔有很明显的左右摇晃。在高空作业的这一段时间里，早就把他的体力给消耗尽了。他的脸被冻得直发抖，被冻得发紫的手也只是本能地抓住塔台，防止自己掉落。此时的他如同在高峰上的一只小鸟，被吹得瑟瑟发抖。接到求助的消防员知道后，立马准备出发，赶到事发现场。到达现场后，一边观察，一边想着援救办法。首先，在被困人员底下安装充气气垫，防止最糟糕的情况发生。消防员本想用云梯车进行救援的，可是这个车的极限距离才30多米，而被困人员的高度有40米，显然这个方法不行了。目前只有最后一个救援办法了，就是让消防人员上吊塔，慢慢靠近维修工后做好保护措施，然后再把维修工给领救回来。确定救援办法后，消防人员立马付诸行动，开始攀登吊塔。消防员越是往上爬，就越是感到这风是多么的寒冷和巨大，因为风声太大，即使2个人相隔2-3米大声呼救，也是听不见对方在喊什么的。尽管面对寒冷的天气，面对狂风的呼啸，消防员依旧咬着牙坚持，这一步一步的往上爬，因为在顶端是有一条生命等着他去挽救的。很快，消防员到达了顶端，接下来消防员需要面对下一个问题，就是在高达40米的高空下，走完这长达45米长的吊臂，去营救被困者。寒冷刺骨的风吹在脸上，刺痛的同时不断左右摇晃的塔，也给消防员前进带来诸多的困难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消防员每走一步都是特别危险、特别艰难的。尽管消防员心中也非常的害怕，身体也被冻得几乎麻木了，但是他内心却没有丝毫的退缩，依旧咬着牙迈着稳健的步伐，一步一步的向被救者走过去。因为他知道，他就是被救者唯一的希望了。胆战心惊的可不只有上面的消防员，还有下面围观的群众以及他的队员们，大家都不敢说话，只是静静的看着，在心里默默的祈祷着他能成功。这个短短45米的路程里，消防员足足走了半个多小时，才到达了被困者附近。到达被困者身边后，消防队员立刻对被困人员进行安慰，以及检查其目前身体的状况。在确认安全无误后，再对被困人员进行固定和绑定绳索，做好安全措施后，再把小车运送到被困人员身旁，慢慢的把被困人员送回至塔下。见维修工被送回到地面后，消防员才松了一口气，慢慢的坐车回来。在消防员的努力下，这次高空救援才能顺利的完成。消防员的每一次成功救援，都少不了平时刻苦的训练。通过一次次的训练，不断克服内心的恐惧，不断增强体力和救人技巧，才能完成这一次次危险的救援。如此专业的消防员，值得我们为他们点上一个大大的赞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样温暖人心的故事，请订阅我，下次为你带来更加暖人心的故事。